知识点：担心、水滴声、疑问、金币声、提升氛围、制造悬念、紧张情绪、增加紧张情绪、画面转场、环境背景。主角出现，即将进入剧情。节目标题。首先打开音效库，找到你需要的音效，点一下前面的这个五角星收藏，这样下一次剪辑的时候你就能够快速的找到，不用一遍一遍的去翻了。别看这些小细节，他们就是区别业余和专业的关键，而且还能帮你大大的节省时间。我是北美小薇，分享自媒体创业、中美生活、成长觉醒和信息差赚钱的秘诀。关注我，让知识变财富，让你的人生越来越自由哦。